雨停了，但是现在好像风还没停。刚刚那一阵下那雨老大了，我去，风又大，雨又大。这会儿，待会儿去市场溜达，转一转，看看买点菜回来做饭吃。刚从菜市场回来啊，去菜市场买了一个鱼头啊，花莲的鱼头，还跟个鱼泡，还有白菜、豆腐、面条。待会准备做一个麻辣鱼头，烧个麻辣鱼头。鱼头炖好了，怎么样？看着还挺有食欲的。后面又焖了点面条在里面，主食嘛，看着就不错，尝一下。这是那个小白菜，这小白菜肯定好吃。可以。下雨天做饭就是麻烦。本来想在我那个房厢后面做饭，又是刮风又是下雨。QQ 弹弹的，你看这个鱼头，炖烂了，已经烂过了，烂的不能再烂。这还有个鱼泡。待会儿要把这个鱼头给它吃完，这个鱼头太贵了，30多块钱一个，30多块钱一个鱼头。这个鱼头也不大了，我也忘记问多少钱一斤了，反正看着不大，可能有个2斤。谁知道这边这个淡水这个花莲鱼头怎么卖那么贵啊？都快赶上那个海鲜的价格。看 ，QQ 弹弹的鱼头。有点烫。这一块绝对好吃。里面还有鱼眼睛，爆浆。我这正吃着饭呢，突然一下子外面这个雨就下大了。你看这个雨，我去！你看这风多大，这椰子树那个叶子被吹的都快断了。这台风不是已经走了吗？怎么又回来了吗？折返回来了。我去，看着吓死！待会儿这房车里面不会又要湿吧？你看那个水，哗啦啦往下流。这里面在那个地方胶还是没打，这2天都没晴天，我估计里面又要湿了。
哎，不管它了，待会儿雨小一点进去看一下吧。湿了就只能一点点擦。